从小咸甜到大。你哥讲这句话，我永远记得。张哲修真是一怪孩子，你知道吗？昨天本来他要找她老公跟张哲修全部一起去嘛，不是他的寿星吗？对，快到了啦。然后结果他儿子本来说好，后来想想说，还是不要去好了，他没有很爱吃，因为要考试什么的。然后那个张哲修是因为前天不是突然间放那个台风假嘛，所以昨天就很忙，也没办法去。你在干嘛？照相。露营。那有声音有的吗？会，因为下很大。